为了度化天边无际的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并且如理如法的谛听。上节课已经把这个宿命无常的观修内容讲解完毕再归纳一下如何观修宿命无常前行的话就是做生与意的调整然后发菩提心这里面有并全程祈祷上师的。正行的话就从就是说开显解脱道的仪轨中这个赖玛沁开始一直念到的寿命无常的金刚句就是诸法无常这个千变无散电思维气情悉皆坏灭法决定死亡死时切不定心执常法为是自欺狂我等横处懈怠放逸中总集三宝上知悲眼事能念无常死亡求加持如果能一边念一边念诵一边观想的话一边观想就是这个要这个随文入意是最好的直接观想不起来那就就是说那就在打坐的时候呢在观修首先呢从粗细这个两个角度思维七情世界之无常七世间的诸无常呢是成住坏空观待有情世界的之间呢是这个生老病死此二者都是在刹那不停的生灭为就是为色系无常那世间一切的世间一切的有为法的话就是说都是这个无常的本性刹那生刹那灭迅速牵流片刻不停如闪电一般就是飞速毁灭长期稳固的这个气世界以赖以生存的有情世界呢均为无常之自性终究会坏灭的接着呢就是观修死亡无常的这个的三大窍诀就是一呢就是决定死亡第二个呢就是死时不定第三呢就是死时除佛法外一切无异就是心执常法唯是自欺狂就是也就是说终生的话决定会死亡死时是切是不定的这样死的时候呢唯有佛法对我们有利益其他的话都没有什么利益的凡夫人的心的话总是执着就是说一切万法是常法这只是自欺欺人而已第一个呢就是决定死亡就是三界之中的有情的话像是飞翔飞飞上天下到这个地狱底层没有一个能逃脱死亡的无论受生为何种身体住于何种环境生于何种时代以任何这个权势财富药物咒术等方法都无法遮止这个死亡而且呢就是人的这个寿命的话就是恒常呢就是说处于这个衰减之中不可能这个有这个丝毫的增添光阴的话就像这个闪电一样闪电一样飞逝生命的话也注定的是会消亡的再加上整日为各自各种琐事的话奔波劳累就像傀儡般一样的这个傀儡一样的就劳作不停即使执意佛法的话也难有个闲暇的就休息这样第二个呢就是就是死时是不定的对吧我们说南瞻部洲的话众生的话所感的衣足寿命的话是变化的话极为迅速的这样不论男女老少或者地位高低或者是贫穷富贵这样等等就是说这些呢就是说死期都是不确定的从因缘上说的话那死缘是极多的活缘是极少的那活缘 也会成为一个死缘的无论的是来自亡难战争怨敌逼迫等的这个友情损害还是个内外的四大的不调所导致的疾病或灾难众多的因缘的话都会使我们这个就是导致个死亡
啊，这个因五浊恶世的众生的话，福报下跌，能令人存活的因缘的话，日益减少了。啊，即使这个饮食、住房、亲友等活缘也会转成死缘啊。每个人的这生命的话，就像狂风吹动的小水泡一样就是绝不会这个恒长停留了。在一呼一吸之间的话就很快会破灭。这个有以上这个因缘的话，就可以了知，就是说我们呢会将何时死亡，实在是无法确定的。第三个呢，就是死时除佛法外呢，就是一切无益这样心持常法，唯是自己狂，倾心一心一生的这个心血所追求的财富啊、权势啊、地位啊、住宅啊、父母、妻子、儿女等啊，就是说在死亡时的话，都会抛弃我们，就连与生俱来的须臾不离的骨肉身体啊。也要留在这世间，更何况其他的身外之物呢？无论这个拥有怎样的世间圆满呢，最后也只是竹篮打水一场空而已。佛陀也再三告诫我们此生的一切于临终时都无有丝毫用处唯有黑白之夜呢，如影随形样，这样如影随形。古德云呢，就说万般带不走，唯有业随身这死亡的时候呢，就是说也只有正法才是你的护主、依护、依助这个周道有经光明和灯盏因此呢，我们必须要就从现在开始的话就是修行对临终有利的正法。善导大师也说了就是说渐渐鸡皮鹤发，看看刑部笼中，杂扰金玉满堂，难免衰残老病，任汝千般快乐，无常终是到来，唯有进入修行，但念阿弥陀佛。我们就是说，尤其我们看一看，尤其步入随着的时间的飞逝世代的世代的衰老自己身体的衰绝的话，就无常的话肯定会到来的，而且呢非常迅速的这样方面如果不好好的修行的话，那终将我们就是说以后的步入的这个恶趣当中的，也是步入恶趣当中而已的方面。所以说呢，三岛大师也说看到唯有我们的捷径的路了，一定要修行，一定要好好的这个念阿弥陀佛就是说观修无常的话，也是就是说是这个开启一切修行之门的这个前提条件我们应该多多听闻无常的道理，深入思维意念死亡无常，并时时刻刻提醒自己的话这今天就要死亡了世间八法没有什么可以舍弃的，不能做什么事情，想着这是今生的最后一次这样就能情不自禁的从内心深处升起打紧就是赶紧就升起就赶紧修法的强烈意的，如果能在心相续中这个造作的升起这样的体会的话，就可以继续修下一个引导了。不然的话，我们可能没想这个今天又有哪个什么啦，以前现在的话很多人这个追求这个明星的话效应特别什么今天哪个演唱会的关注特别大，什么无常没有什么无常这个你们什么昨天的好像下大雨了这样，这个什么这样这个快我这个是不是你们看演唱会怎么样了这样这个特别不知道，反正现在的心体的话，这个我们说你看想想这个真正的修行者的话，他不会对这个世界的嘛，真正想我们这个无常的话，这就是说随时随刻都要到来，这样方面来讲，这个死亡无常的话如果说我们这个死亡无常一现前的话，那什么能帮助我们呢？是不是你们看的这个演唱会或者看的其他什么东西能帮助我们呢？肯定丝毫没办法帮助我们的这样。所以说你们这自己观察这个心相续当中，如果说你获得这个生死自在如果说你是全巧度化众生的善巧方便呢，也可以如果说你已经获得就是说这个慈名的果位或者可以就是说创有四方刹土的佛菩萨这样方面来讲的话，那你怎么样就可以怎么样事情可以，如果但是呢，我们自己观察自己的相续，自己的相续是怎么样的，我们就自己会了知别人不一定知道，但是自己知道如果说欺狂这个别人的话，也是自己造业而已的下面的话讲第三个引导对吧第三个引导，第三引导因果不虚修因果这个修因果不虚，这个引导时是不是前行也和前面一样做深意义的调整对吧，并祈祷上师加持自己修持因果不虚能够圆满成功真行部分的话，先把前两个引导文串修一遍
啊，再着重啊念诵第三个因果不虚的引导文，啊，念诵完之后呢，啊，以观察修、轮番交替修啊，最后安住修之窍诀进行实修啊，就啊，上座观修结束后呢，再继续将厚厚的引导啊，这个串修一遍，后行的话作为向以反思，于一切时处的话，我们都应该啊严谨威仪啊，多摄六根啊，正直而行啊，饮食资量。啊，精勤啊，这个觉悟欲障啊等，就是说以三殊胜摄持而修行。啊，讲到因果不虚的这个这部分的内容时呢，我们应该明啊，就是说啊，应该明白啊，什么是因果啊，进而了之啊，就是修持因果啊不虚的意义是什么啊？就是那因果是什么呢？就是啊，因果的话有广义的和狭义之分啊，对吧？从广义来说的话，啊，这个所有法呢都离不开因果，一切有为法都是缘起生的自性。啊，外气世界中的所有的事物呢，都是有因有缘的啊，没有一个是无因无缘的啊。友情世界众生的身口意啊，也是有因有缘的啊。从广义啊，所以说啊，从广义上讲的话，一切法都是因果。啊，从狭义的角度来讲呢，啊，因果的话就是啊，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啊，就是说啊，善业呢有十种，还是个善业恶业呢也是有十种的。有这样的个善业和恶业的话，产生了这个六道轮回啊，这就是我们要讲的一个因果啊。实际上的话啊，实际上啊，这个啊，轮回本身的话是由啊由业生所生啊，就是业果所啊由因啊，就是说啊，轮回本身的话是由啊由业因所生，业果所成啊。这个上生善趣啊，或者啊这个善堕恶趣啊，除了这个因果之外呢，并没有其他的这个作者。一些外道的话，就是说啊，主张就是有一个造物主的上帝啊，自在天呐，或者个主宰者啊，信者呢就是能升天堂啊，不信者的话就堕入地狱啊，这个。那有些甚是外道的话，这个或者呢就是无神论者的话，就是说啊，就是痛苦和快乐啊，皆由偶尔的因缘所生啊，但佛教并不这样啊，并不这么认为啊。不能认为，就是说啊，轮回的话是啊，就是啊，绝不是无因无缘产生的啊，而是呢，就是说随着众生所造的这个善恶业产生相应的果报。一旦时机成熟了，那果报绝不会成熟在他人的身上，只能成熟在自己的身上。这是呢，就是因果无期的定理啊。在这个世界上的话，这个任何众生从有这个感知啊，就是说感知的那一天开始呢，就是啊，都在向往着美好，这个以快乐这是一种这个与生俱来的这个追求啊，这个啊，这个呢就是我们说啊，这个就简单来讲的话，就是讲我们无论信佛与不信佛的好啊，就是说啊，大家就是说啊，都是喜欢快乐，不喜欢痛苦的，这个是所有众生共同的愿望的。既然是个想要追求快乐啊，就应该啊寻求快乐的因缘啊。那这种因缘的话，必须靠自己创造啊，不可能依靠外境赐予了，否则自己再怎么努力也没有意义。那么呢，就是说啊，怎么样才能才是这个啊，就是说创造才是获得快乐的因缘呢？或者才是快乐的因缘呢？就啊，是美食或者个金钱、名誉、地位等的吗？啊，如果是的话，那啊，就是说啊，我们说啊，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拥有这些的人的话，就应该就是说啊，应该就是说没有完全没有痛苦才对。但事实上的话，并非如此啊。这样，在这个世界当中的话，很多富有的人还是非常很痛苦的。我们看到的、听到的这个比比皆是的。这样，那获得快乐的或者、就是说啊，这个获得快乐的这个真实因缘的话，应该是就是说啊，做善事。相反的话，如果造恶业的话，自然会招来痛苦啊。但凡夫众生的话，不懂得因果的道理的话，那追求安乐啊，却造作这个种种的痛苦之因啊，所求和所行啊，背道而驰啊，实在是啊，这个非常可怜的。经中说啊，菩萨畏因，众生畏果，对吧？菩萨就是害怕遭受恶果啊，一心的话就是断除恶因，由是罪障消灭，功德圆满，直至成佛而后也。啊，就是说众生的话常做啊这个恶因，却又想不到啊，就是作为不想遭受苦果啊，这呢就是好像就是在太阳底下的话，却啊妄想啊躲避啊影子一样啊，就是说徒劳无益的这样。所以说呢，很多人讲哎，这个啊没有，就是说到果报成熟的时候啊，苦果成熟的时候才知道啊特别痛苦啊，这样方面来讲啊，不知道痛苦的话是自己所造的这个恶因所成熟的这样。如果说把恶因断除的话，这个苦果不可能现前的。
啊，印光大师开始说，就说因果依法乃释出世间圣人，啊，增凡啊个炼圣之大也鸿儒，啊，若最初不以因果是究，啊，则通中通教之后，善或有错，善或有错因果是，因果一错，则堕落有分，啊，超生无有矣，啊，且勿为此理啊浅近而忽之，啊，如来成正觉，啊，众生堕三途皆不出因果之外。啊，意思是说啊，这个因果这一法则的话，就像一个大熔炉一样，啊，就是说能将凡夫啊这个锤炼成圣者。如果初学者啊，就是不将因果规律探究清楚，啊，即使通中通照，也难免有错了因果之事。一旦出现啊违背因果之事，则有这个也有份啊这个堕落三途而去，没有理由上升上去，乃至超脱轮回。所以啊，不要认为因果道理浅显易懂而忽略它。啊，如来之所以能够成就正等正觉的佛果，啊，众生之所以为堕落三途而去，啊，都逃不出这个因果规律的。啊，再说就是说啊，戒定慧三学的，没有戒律的话，就无法产生禅定；没有禅定，没有禅定的话，啊，智慧也无从升起。啊，一切戒律啊，都以这个因果为根本，只有在因果的这个见解之上，啊，才能明白持戒的功德和破戒的过患。才能这个获得止恶行善的誓愿力，有了这样的誓愿力啊，才能获得戒体。得到戒体之后呢，啊，才能心甘情愿的去啊，这个护持自己的一言一行啊。所以说这也是在啊三界浅深里面的话，前面也有讲的这个清楚的这样啊。皈依后呢，就是说啊，受持五戒啊、十善啊、三明戒啊、比丘戒啊、菩萨戒啊、密乘戒等啊，就是说，随着因果的这个见地越来越啊个深入细致啊，就会出现啊越来啊，就是说，就会出现越来越殊胜的戒啊，对吧？啊，假如最初没有在因果上的获得正见啊，则厚厚的持戒根本无法落实的到这个实处的啊，因为呢，心是一切行为的根源啊，若没有在心上升起定见。就不会啊有啊受持戒律的疑虑啊，那么呢，就是可能就是手持清净戒律的话，又怎么可能就是说一看到自己的过失就啊历历忏悔啊，是就历历忏悔啊，誓不再造啊，对吧？啊，就是说由于缺乏的心力的缘故的话，这一切呢都是很难把持得到的这样啊。就是很难把持的啊，所以呢，就是没有这个因果正见的话，那上上的戒律根本得不到，即使得到了，也难以手持清净啊。这个厚厚的这个禅定和智慧的话，也就根本无从升起了啊。所以说呢，我们说啊，戒定慧三学的这个方面来讲，也是在前提下条件的话啊，必须要这个升起这个因果的这个正见是特别重要的。所以呢，就是说世俗地的一切修行的话，也完全在心上下功夫，一念升起的话，不是趋入正道啊，就是趋入的邪道啊，不是产生安乐，就是产生过患啊。这一念的话，就是缘起啊。作为凡夫人的话，几乎所有的心念都在分别取舍啊，而取舍的标准的话，必须得遵循因果跟这个缘起规律的。因果的规定啊，只有在相续中升起这个因果正见，才能开启一切善行啊，就是断除一切恶行，从此的话就步入安乐的坦途。如果没有因果正见的话，那一切的白法的话不可能这个出现的。还有这个一切的善心啊，这个善行呢，也都是无法展开，一切的这个修法的话也是无从建立的，那一切内道的重要的见解呢，都无法个升起。那就这个最重要的这些啊，就是说一切世间诸世间的利益啊，也都无法这个呈现了，对吧？啊，生一地的道的话，也这个一定也是个一定要以这个缘起最为方便的，这个才能啊，就是说才能了悟明白，那个空和个缘本来是不二的，只有见到一切的是啊，一切这个法。一切法是缘起啊，就是说一切万法都是缘起啊，才能这个见到一切都一切万法都是啊是空的这样。那在讲这个息无常的时候也说了，这样息无常的话，啊，就是说一切法的话都是这个啊缘起生的自性啊，正因为是啊缘起所生，所以呢是空性的啊，不是恒常的啊，又因为是空性的，所以呢才有因缘的果报啊。这个那空性啊，这个因果是双因的。这就是缘起性空之理啊，对于一个缘起不能泛泛而谈，
必须清楚啊明了，从粗到细的缘起法则，才能产生一切缘起的这个圣洁心。如果不明白一切都是缘起的，根本不可能明白一切都是空性的，啊，所以说呢，我们这个这法的话都是相关相连的。这样，我们很多人的话，可能对因果法门的话特别不重视。这样方面来讲，啊，就是啊往高这个高深的法这样啊，很多高深的啊空性啊法要啊，还有或者密法啊，跟再到这样很法。但是呢，如果说没有这个空性的没有这个因果这个法要的话，山上的法的话，根本啊这个现前不了的，它功德的出来的。在这个禅宗之中的五宗里面的临济宗当中啊，第三十六位是祖师，也是净土宗的第十二代这个祖师吧，清代的，就是说啊，彻悟禅师说啊，就是说啊，善谈心性者，必不舍离依因果；深信因果者，终必大明乎心性啊，就是说啊，深信因果的话，逐渐在心上啊，就是说抉择道路啊，终究会啊，这个大明于心境啊，你会知道一切都是心性随缘变现的法则。当然上师在次第花开珍宝人生中还说啊，就是信佛就是啊相信因果啊，佛法的无我空性等观点虽然殊胜，但一般人不容易理解，若陷入断灭单空的观点中啊，见解和行为便会以正法背道而驰，那样的话觉悟解脱就遥遥无期了。我认为啊，初学者从最基本也是最重要最易于实行啊，同时也是最深奥的因果入手，会比较稳妥，也稳妥有效啊。从实践的这个角度简单的说啊，相信因果就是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自尽其意啊。如果不想感受痛苦啊，就舍弃为带来痛苦的心念和行为啊。如果想快乐啊，就会培养会带来快乐的心念和行为。总之呢，就是一切修行都建立在因果缘起上，我们无必要这个深信因果啊，断了修善啊，黑白业果永时亦不虚啊，十种不善的黑业与十种善妙的白业所感的果报永远也不会虚耗因缘聚合时，果报必然成就在众生就获得解脱之前。根本无法摆脱业果虽然从空性的这个角度来说善恶业果没有自信，也没有能得所得，一切都是如幻如梦的但对于凡夫来说呢业果还是真实不虚的，我们仍然会感觉饥饿寒冷等等等这些种种的痛苦，一切都空不起来这就像做梦一样就是说在梦中被人追杀身心都会感受紧张和痛苦，但醒来后呢，才知道梦中的我追杀我的人身心的一切感受全都是虚幻不实的，没有一法可得。因此的话，就是说有情众生再从这个无明的大梦中觉醒之前的话，决定会感受无期的痛苦。也就是说凡夫众生在断除我执之前，必定会感受痛苦和快乐。初学者的话一定要这个以这个修持业果为根本任何时候呢都不能忽略因果如果忘失了这个业果之理则不论修什么甚深善巧之法，都不能免于堕入恶道，感受这个痛苦就像上师阿富多底巴有一次呢就是说准备过桥时回头望着阿底山尊者说在断除我执之前，如果不重视业果，纵使有如某某学者和某某瑜伽师那样的人物，也会投生在地狱中。凡夫就是说凡夫于就是说众生于凡夫地应该以诚信业果为首并明晰黑白业果永时亦不失尽永时亦不失的这个道理一呢，上面的就是这个思维就是说思维业果的这个总相应从这个三方面就是思维业果总相。一呢就是业决定第二个呢，第二呢就是业增长广大，第三呢就是未造业不会已，已造业不失坏所以讲这个第一个呢就是业决定业决定的话就是下至地狱底层
上至无色界之间一切苦乐的根源呢，究竟是什么呢？那世人的话都是这个求乐避苦的，这个如果不知道这个苦乐的来源，那如何能这个能离苦得乐呢？对吧？那一些人的话就是有些啊认为苦乐呢是从某个地方忽然冒出来的，啊是自然产生的，啊即使苦乐是无因啊的而生的，啊这样的话就是这样的道理是站不住脚的呀，啊就是如果苦乐是无因而生的，那么就成了就是苦乐恒时有。或者的这个是恒时无，啊，比如呢，就是如果这个啊，这个战争是无因而生，那就不需要关待任何因缘，任何时候战争都能打起来啊。那又比如就是，如果不衰老是无因而生，那为导致啊这个衰老的因缘具足时，仍然不会衰老的啊。实际上的话，就是说啊，这个有情的这个有情众生的这个苦乐的话，都是有因而缘的啊，这并不是无因啊这个而生的。书人外道则认为这个苦乐从自性生啊，对吧？而自性是常法，事实上呢，我们说这个苦乐的话是无常法的，苦乐的产生的根本产生的这个本身的话，就证明了它是无常的，不是恒常不变的这样。而呢，就是恒常不变的法的话，不可能产生这个啊，就是说啊，这个啊，就是产生无常变化的法的。那有些人认为就是说啊，苦乐的话是由某种这个神格化的上帝啊、大自在啊等这个造物主决定的啊。如果你这个供奉他、信仰他，他就会高兴啊这样啊，并赐予你世间的安乐。如果他不高兴啊，就会给你带来就是说痛苦啊。总之啊，你没有这个丝毫的这个决定权啊。对于这种说法的话，我们可以观察啊，就是说啊，大自在这个造作万物时的话。啊，是否需要关待其他因缘？啊，如果需要，那就和大自在啊随心所欲、随遇自在的体相相违了。啊，如果不需要关待因缘，那唯一以这个啊这个大自在这个为因啊，这样那就与这个限量相违了。啊，因为这个限量见到这个种子、水、土等因缘和合时啊，一定会发芽这个结果啊，即使大自在不想让它啊升起，也无法遏止。相反的话，就缺少了这个水土等因缘，即使大自在啊，就是想让它升起，也升不起来。因此的话，就是发芽结果的话啊，关待种子、水土等因缘，并不是唯一以大自在为因啊，就是啊，同样的道理的话啊，在有情恶业成熟时啊，就必定啊感受出痛苦的，即使大自在如何努力，也不能遏止。相反的话，就是有情的这个恶业不成熟啊，即使大自在啊，就是想让人感受痛苦，也做不到的。这个因果的话，唯有这个自受的这样。你看佛也没有说啊，这个我们这个佛教中，佛也没有主宰哪个啊，听过的话就是上天堂啊，不听的话就堕地狱啊，没有这样讲的。佛只是说我给你们这个讲的解脱之法了，你们能否以解脱依赖于你们自己了。啊，总之的话，就是苦乐不是这个无因生的啊，也不是由自性啊造物主等啊，不随身因所生。在遮破了这个无因生和这个邪因生之后呢，就能断定啊，苦乐的话啊，这个苦乐唯一是这个由自己所造的黑白恶业引生的啊。此外的话，就再也没有其他的这个作者。啊，业果面前的话，就是说人在业果面前的话，人人平等啊。啊，不论是凡夫还是圣者，啊，身心所有的这个安乐感受，杀至地狱众生得到一丝凉风带来的这个快感，都是往昔造集善业的结果，绝不可能从不善业中产生安乐。啊，相反的话，就是说众生的相续中啊，所有的这个痛苦逼迫的话啊，上至这个圣者阿罗汉相续中的苦修啊，就是说都是往昔造作恶业的结果啊，绝不可能从这个善业中啊产生苦果啊，这就叫做业决定啊。还有些的可能这样，哎，在入行论当中啊，很多还有这个论点啊，很多佛经啊里面讲啊，这个我们说啊，就一些啊这个凉风这丝毫的这个安乐快感呢，是佛的加持嘛。啊，我们说佛加持，如果没有无因无缘的话，佛也不可能这个加持的。当然，我们说这个这样方面，啊，正如俗话所说啊，这个种瓜得瓜，种豆得豆，啊，这个种瓜而得豆者，未曾有人也。啊，
就是说，我们说这个，哎，种个瓜子，产生这个大豆出来，一串出来的话，我说可能我们没看到过吧，这，所以呢，就是啊，这个，所以呢，这个种瓜唯有这个得瓜，种豆唯有得豆，啊，作恶呢，唯有这个啊，就是说啊，唯有苦报啊，苦啊，就是啊，作善的话，唯有乐受啊，这样。啊，龙树菩萨这个啊，在《宝曼论》中说啊，就是恶道即诸苦啊，悉从不善生；恶道即啊这个安乐，悉从善因生啊，就是地狱、恶鬼啊，这个蓬生这个恶趣啊，以及世间中内在的这个身心痛苦、外在的这个环境的啊不愿意啊，都是从这个啊就是说不善业而来的。反之的话，就是啊人天善趣等一切这个啊这个。啊，就是说安乐的话，都是从这个啊这个善业中来啊，这个啊，在这个我们这个事件当中的话，就是啊，有些家长的话，就是说啊，这个教育这个孩子说啊，这个哎呀，我的儿子啊，还有就是或者孩子啊，别太善良了啊，善良是要吃亏的，的确是这样啊。我以前小时候的话，这个家里边的话，可能不懂的这个话也是这样。哎，你那么善的干嘛？你那么矮的帮干嘛？你看你帮助别人的话，人家也不领你的这个情的。这样方面，相反的话，也可能好说啊，把你这个啊，这个啊，这个啊，相反的，可能还对你造这个威严啊，这样方面造损害啊。这样，其实我们说的啊，这个吃亏的话，把吃亏的原因归咎于善良的话，那个啊，实在是大错特错了。这样。有些人的话，这个很善良啊，却吃亏啊。除去这个前世造这个这个恶业，今生感果之外的话，感果的这个今生感果的研究的话啊，也有这个今生缺乏智慧啊，缺乏辨别的能力的原因啊。而这也呢，也是源于前世基因啊，没有哪一个这个不是这个因果的这样。所以呢，就是说不要把智慧的原因归罪为善良。啊，也要归结于愚昧无知啊，对吧？这叫做这个业决定。更进一步说的话，就是痛苦与安乐的种种差别的话，也是从不善业及善业的种种差别中毫无紊乱啊，就是说各个相应而升起的。那从六道总体上说呢，由种种善恶不同的因缘造成六道种种苦乐的总报啊。比如呢，就是由善业感得人天安乐果报，由恶业感得恶趣痛苦果报等等啊，这样啊，从属啊，这个从同属一道的众生来说啊，由啊各自满业的这个善恶差别而感得种种苦乐报应啊，比如一般的恶鬼啊，就是说日夜感受饥渴折磨，而有些大力鬼的话，却这个能享受天人般的庙宇啊，又比如这地球上几十亿人口啊，这贫富贵贱千差万别。都是由个人满月的善恶差别所致的，即使是同一个人，也由于树叶的善恶差别的话，那造成人的造成人生苦乐的境遇啊，那个啊的差别啊，比如就是说一个人以安忍啊，就是感召善好；以布施感召富裕；以杀生啊，就是说感召短寿多病啊；以邪淫啊，感召婚姻生活痛苦不堪等等啊，不但有情世界。就是说，这外在的七世界也是如此的啊。上至风人，上至这个色界、天空的一切境界啊，就是说，都是由众生业力的个差别所感。经云啊，虽有情业力啊，对吧？应时出黑山，如地狱天宫，有见灵宝树啊，对吧？随着有情所造的势力，当因缘成熟时。啊，就是变多啊，变硬时出现黑山，如同地狱中的建业林或天空中的宝树啊。陆中论云啊，有情世间、气世间种种差别由心力，经说众生由业生，心已顿者业非有。俱舍论也说形形色色世间界，皆由众生业所生啊。我们这个内在的个有情的话，和外界的气世界的话。都是我们的这个业，这个就是说所形成的，这个众生所造的业所形成的。总之的话，总别的业报的苦乐的话，个个由善恶所业所感丝毫不想的。本月经云众生诸苦乐，佛说由业生，诸业亦种种造种种众生漂泊一人为业妄乃极大。就是意思说这个众生就无量的苦乐感受，佛说唯一是由业所生
黑白恶业也是，要做黑白业，黑白恶业的啊，也有无量种类啊，对吧？以种种不同的业造种种不同的众生啊，各有不同的性格、相貌、苦乐、遭遇。这张业网呢，无时不在，无处不在，遍及一切七情世界，不会有丝毫错乱。啊，《咸疑经》中记载，对吧？啊，佛陀在世时啊，对吧？有位长老名善和，他的身体很丑陋，啊，声音却很动听啊，这个，这是因为往昔端妙大王建造居楼孙佛遗塔的时候，他是一位造塔的工人，因为这工程浩大而口出怨言，没必要造那么庞大的塔，啊，这样巨大的工程难以完成，啊，当就是塔落成时。他又后悔之前所说的话，用工钱打造一个金铃挂在这个塔上，于是呢产生这样的果报。米尔日巴尊者传中有这样一则公案这一天就是说一群猎人带着这个猎狗在行猎时，无意中走到米尔日巴尊者的洞前，他们在洞里到处看了一遍，狠狠地威胁尊者交出粮食，不然就要把他杀掉。米尔日巴尊者说我除了钱马以外什么都没有，如果有也用不着隐藏，因为我相信，对于修行人，只有供养粮食的就是说，而绝没有像修行人粮食的其中一个猎人说供养修行人有什么好处啊？尊者说，供养修行人会有福气来的。那个猎人就笑着说，好好，我就来供养你一次吧。说着就把尊者从座上抱起来。塞在地上又提起来，上上抛，跌下来，又一扔又一扔这样反复抛和扔让尊者感受了万分的痛苦另外一位坐在一旁的猎人说喂你不要这样做他真是一位受苦行的这个行者就算他不是修行人把这样一个骨瘦如柴的人拿来欺辱也不算上英雄好汉呢。对，何况我们的肚子也不是因为他而饿的，这种不讲道理的事，就是说他也不要做了，他又对尊者说，哎呀，一家行者啊，我实在是佩服你，我没有的扰乱你，请你为上保佑我，那个欺辱米勒日巴尊者的猎人说，就是我已经好好的线上线下的供养过你了，你也应该为上保护我呀，说着哈哈大笑的走了，这个人也是特别可怜的，这样。他们走了之后呢，就是说尊者并没有念恶咒但也许是护法神的惩罚，或者是呢，就是说作恶业报现前就是说因为这个对境这个严厉嘛，这样这个在这个书这样的修行者面前这样做个造业的话，肯定他一个现前的非常快嘛不久以后呢，就是说那个屈辱尊者的猎人，因为这个一件事。被法官判处了这个死刑，除了那个好心的猎人外，其他人都受到了很重的这个处罚，可见呢，因果不虚，只要造作恶业的话，一定感受这个恶果。我们在生活中的话，被别人误解、伤害，或者呢，遭遇不公平的对待时呢，经常呢，会升起嗔恨，或这个满腹抱怨，总觉得自己是无辜的，却枉自感受苦。进而呢，就是否认因果，认为自己没有造业却感受痛苦，而别人造恶业却享受乐果但如果真正明白了因果的道理就会知道，就是凡事不可能够无因无缘的，一定是自己在前世曾经造作了相应的这个业因，才会在今生感受相应的果一切委屈、抱怨呢、指责不仅无济于事。还会增加新的这个罪业，而清净恶业的方式的话，主要的有两种，一呢就是忏悔，心中应明白，如果感受恶果呢，一定是我前世曾经造作恶因，我应好好的忏悔，化解往昔恶性的这个因果，比如很多人就是被人无因诽谤不可能无因无缘的，这样方面来讲，这一辈子你没有这个造过这个业，那不等于就是说。这个上一辈子或者上上辈子等等这些，所以说我们知道的话，肯定是这个我前世肯定造作这个恶业了，那我应该这个猛烈的忏悔就是说以这个四种对治力来做忏悔这个
这样的话，这个是特别重要的。恶呢，就是受报，就是说就是心中应明白，就是说如今因缘成熟，而恶报现前眼前这一切痛苦的话，都是我应该就是说遇到的，我应该这个坦然承受这样。所以说，我说是应该造了恶业了嘛，没有忏悔，这个受报原因肯定就是这样。所以呢，就是说，如果能诚信因果规律绝对公平，没有任何偏私不正就是那么就是说，过去遭受的痛苦时所发出的一切怨尤一切指责、一切非分的想法等都会全部止息不仅如此，一旦你对这一点确信无疑，获得定解，那就得到了佛教中最根本的正见。无论是修学三乘佛法，哪一个宗派的佛弟子都必须具备正见，有了这个正见的话，这根本不必他人约束自己就会自觉地遵循因果道理和如理取舍，深以一三门所行自然去路，断了修善的修法道如果没有这个境界的话，那认为自己可以随心所欲，不守规矩可以不劳而获，或者侥幸取舍侥幸取巧可以不负责任，不顾他人社会及这个后世等等对吧？不顾他人社会及后世等等那就根本无法去入的修法了，因为呢，我们根本不会遮止三门的这个恶行。法无内宝说就是说法无内宝也说过这样佛陀对我们所说的84000法门其修持的基础是具备世间正见所谓的世间正见龙树菩萨说凡对因果有坚定不移的信心乃为世间正见没有这个基础学法就很困难了，何况成就呢？总之就是对因果的圣解性具有这个摄持一切行为的作用它为在一切境界中引导我们断恶行善业果增见的话是一切白法的根本，我们对此的话一定要升起的定见如果升不起来，那任何修法功德都不可能出现的如是反反复复的思维越界定之理就能断除善恶业，不会感果的，或者呢，就是不会这个落到我头上不会断除这个断除凡夫，断除这个凡夫这个。就说就会感到就说感到我头上的结界这样就就说我们造断除这个恶业不会感果就说就能断他就能断除恶业就说不会感果或者呢就是不会落到我头上感果的这个结界从而内心深处升起这个敬畏之心深信自己所造之业的话终将报在自身这样对于初学者的话，虽然听闻了因果的这个道理但因为法尚未融入自心，所以呢，相续中往往有许多非理作依比如会这个想这个业果早晚未降临，但就是说趁我现在还不错这样，应该赶紧享受，等到感受个果报时呢，再修善法也不迟。或者呢，想呢，就是说反正今生得到散漫人生的是由善业感召的，那今生一定不会个感受恶果的何必累死累活的修什么法呢？这样。或者想呢，就是说佛法非常殊胜，然而呢，这个所谓的因果我们看不到，等以后弄明白了，这个再考虑修不修法的，如果有诸如此类的这个就是说推脱支持，无非这呢，这也是无非是无非是恶业习气的显现，这是以善法不相应的这个标志，就是这个那方面的话，是很多人的为是这样的，你们这个还是我们就是说大家一定要这个注意这些。如果说遇到有这样的话，我们就是这样出现的话，这个我们这个时候呢，应该就是说反问自己，一旦真正就是说一旦真正的个就是真的果报感受果报的时候呢，还能抑制这个正法吗？就是说而且呢，就是今生自己所造了多少恶业，等真正感果的时候呢，又有什么把握又有什么把握行持正法呢？每当就是说，每当自己的这个在心中呢，就是说冒出类似种种，就是说不想修法的念头的时候，应该马上反问自己，详细观察，精勤的以正知正念降服种种的非理邪念，这是很关键的。我们这个如果说不注意注重观察我们的这个念念心念的话，这个念念这个升起这个念头的话，那我们就随着这个我们的分别念这个所转这样。或者呢，就是说这个恶念呢越来越串习，越来越加强的话，
那我们就想对治的话就很困难了。当刚刚这样的分别恶念就是说分别念，就是说刚升起来的时候，我们马上断除的话这个是非常容易的。这样，比如说呢，烦恼妄念出生时立即断除佛子心，好像这个佛子，这个佛子心，这个就是马上断除的话是比较这个容易的。第二那个就是业增长，业增长广大，就是说所谓业增长广大呢，是指就是最初造业就是说最初造业微小，业习成熟显现的果报极其广大即呢，就是即使是很微小的这个善业，也能引发极广大的乐果。即使呢，就是很微小的恶业，也能引发极广大的苦果。在自然界中的话，就是说诸如这些桃树、李树等的这个小小的果核这样也能长出无量的桃李果实。以这样的个外因果相比的话，那内心因果的以小感大，更是极为明显的。即法际经云虽造微小恶他是大部位当作大苦恼，犹如入腹毒；虽造微小福，他是引大乐，亦作诸大义，如诸古风俗。虽然造作微小的恶业，来世也未在业力成熟时引生大部位，感受大苦恼这就像这就像入于腹部的蛇毒虽然只是一点扩散开来足以摧毁人的性命。虽然造作这个微小的这个福业也将在来世引生大恩乐。造作诸多的这个大毅力这就像就是说谷物成熟就会结出丰硕繁多的果实。在品来耶寺教中有一则公案往昔婆伽梵就来到奈耶嘎洛达的时候呢有位妇女就供养佛陀一握芝麻饭团，佛陀因此受记说她未来将受生为独觉，名为善愿。她的丈夫却批评佛陀说请你不要这个为了得到一点吃的就说谎。佛陀于是以奈耶嘎洛达树为例说该树的树种只有芥子那么小，但长成的树却极为硕大。树荫上可平放500根绰绰有余同样的话，就是说小的这个叶呢，也会这个出生巨大的这个果那位这个丈夫呀，于是就信受佛的这个话语功德藏云无忧树种如芥子，每年果实成熟时，一枝一增一由行。善恶果增不可依。无忧树的这个种子的话就无忧树种子小若这个芥子，可是呢就是每年成熟的时候呢，就是它的树枝的话可以就是说它的树枝可以增长到一由行。一个芥子有多大呢？就是说假设就是有1厘米的话那结果就是增至一由行，那等于就是说40里或2万米。那1厘米变成2万米的话，那增长的倍数的话是200万倍。然后呢，就是友情类相续中的善业的增长程度，以这个比喻还不能形容。法际经云莫轻小恶，以为莫轻小恶，以为无殃。水滴虽微，见盈大器；凡罪充满，从小积成。莫轻小善，以为无福。水滴虽微，见盈大器；凡福充满，从先先积。不要这个轻视小恶，以为没有这个祸殃也不要轻视小善以为没有福报犹如这个水滴虽然微小渐渐也能充满大的容器。所以呢无论是罪大的恶极，还是这个福德圆满，都是从先小的这个善恶积累而成的，遵循此理古人这个教导我们呢，说勿以善小而不为，勿以恶小而为之杂宝藏经中就是有一则这个金猫因缘的公案佛在世时有一位国王叫恶僧王。有一天呢，他游想这个王宫林苑时，看到一只金猫从东北角跑出来随即钻入西南墙角
啊，国王便派人这个行李刚才精妙的行经的地方，结果挖到一只啊铜制的瓮啊，瓮的大小啊也有3壶啊，1壶的话就是相当于就是10斗啊，也就是一担啊，也一担呢，谷子的话就是大约这个100多斤嘛这样，而且呢就是瓮中啊盛满了金子啊，继续往深处挖掘啊，又得到另外2个瓮啊，容量各是3壶啊，也装满了这个金钱啊，再逐渐往就旁边挖掘，又得1瓮啊，这样一直挖了5里路啊，境界是盛满这个盛满就是说境界是这个盛满金子的铜瓮的。二圣王对此现象的话，就是说深感惊异立即前往这个扎旃延尊者的住所，向尊者禀告得到金钱的经过并向尊者请示，如果我把刚才所取得的钱财拿来用就是拿来用如法吗？是否会使我及国人招致凶患灾厄之事呢？尊者回答说，这是国王宿世善因所感得的福报但用无妨。二圣王继续请示请问尊者过去以何因缘感受如此果报？尊者回答大王谛听，过去91劫毗婆尸佛涅槃后其教法传住期间曾有众多比丘在四通八达的道路上安置高座，并在高座上放置衣钵一个钵说到就是有谁能将钱财供养在这钵内，就好比把钱财放入这个监牢的这个仓库之中纵使遇到洪水也不会飘溺即使在大火中也不能消尽，乃至国王也不能就是强取豪夺，盗贼也无法盗取世间上呢，没有人能把钵中的钱财取出。这时的话，就有一位这个穷人的话，穷人的话就是卖财得到了这个3个铜钱。听到比丘们所说的话的话，顿生欢喜之心至诚恳切的把3个铜钱投入钵中就是并诚心发愿在步行返家的这个5里途中步步皆充满欢喜之心。更在抵达家门时面向刚才劝化之处再度的自心发愿为相，然后才进家中。当时的从人就是国王你的前身，因为呢你往昔就因为往昔因为往昔你以这个三文钱欢喜共生，所以呢生生世世身份尊贵常常获得如是盛满金钱的3众铜瓮又因为家的这个5里路中呢步步欢喜就是而恒常感得5里这个金钱的包业的增长广大就是说定力的话就是这么不可思议从人呢只是供养这个3枚铜钱就会换来3个大瓮的这个金币又因为为家的这个5里路上呢对于自己所做的这个善法非常欢喜就让上述财富延伸了这个5里路，而且呢这样的好事持续了91劫，以后呢还会一直持续三宝的这个威德确实这个是不可思议的所以呢我们平时行持善法的以后呢就应该这个多多升起欢喜心，这样的功德能不断的增上，欢喜的时间有多久呢功德就增上多少当然了，就是说这不是让你就是说强颜欢笑，而是这个真心实意的这个欢喜让我们那个供养的殊胜的对境嘛，心里殊殊的升起欢喜心，那功德不可思议如果我们对修行产生苦恼的话，那就颠倒了。这样能有因缘福报行持善法那实在是值得高兴的事也不是，如果没有福报因缘的话，遇到这样的殊胜对境，不可能遇得到的。这样在显义经、百业经这中呢，还有很多公案就是能说明业的增长广大性比如就是从前有一比丘尼恶口骂僧众像母狗呢，后世就后感得500世转为母狗迦摄佛时有比丘夜间禅定听到就是其他人通宵这个诵经，打扰自己禅修，就讽刺他人这个念经的声音像青蛙叫，而后感得这个500世为青蛙普观佛时呢，就是有比丘得神足通
啊登山处级有一啊是啊有医生啊讥笑他像猴子啊，就后感的啊无本事而为猴的。所以这个本义经的话，你们有时间的话，这个看一看，多看一下，这个是特别重要的。这样，真的，我们说啊，以前还有我们不懂得的话，给人家起这个外号的话，可能你们无本事就变成好比的哎，你瘸子啊，那以后无本事，你们就变成瘸子啊，这个好比独眼龙啊，这样可能你无本事就变成独眼龙了。这样，所以说呢，这个你们一定要注意。这样，如果以前造的话，这个业的话，一定好好忏悔。啊，这些公案的话都有白话文啊，大家没有什么看不懂的，啊，希望大家的话多多阅读啊，以此的话就说对因果之啊理的话升起敬信啊，普冲瓦格西啊说过啊，说我从小到老一直阅读玄疑经啊，本义经啊、玄疑经啊，以前法务律宝的话也非常重视，也给我们这个传讲过的，啊，这个特别重要法律的这个啊就。啊，法务律宝也啊，在讲解本业经时啊，这个时的也讲过，就是无论如何，希望以前没有认真闻思本业经者啊，再三阅读啊，直至其要义深入自心，身体力行，不要因啊阅读而阅读。我本人觉得本业经非常的重要，因为佛陀对我们所说的84000法门，其修持的基础是啊，具备世间正见。啊，总之的话，这个微细是啊，黑白啊，诸业的啊，就说这个黑啊，微细是啊，这个微细黑白诸业的如，就像这个，就是如这个如影随形啊。稍作这个作业的话，作为引生这个大坤啊，啊，稍行善业的话，作为啊引着引生大安乐啊。这是呢，法尔如是的道理啊的，也是这个啊，遍知佛陀在这个以这个三种观察而清净的教法。中亲口宣说的法则，啊，莲花生大师也说啊，纵然见解比虚空还高，取舍啊因果也要比啊粉末还啊这个还细啊这样，好比我们这个修，啊，比如我们这个修这个，你看我们说，哎，我们这个宁玛巴的讲的话，就说教法这个最深啊，这个大圆满非常殊胜啊，这个方面来讲的话，就是说在这个圣人阶级的话，你们很多人就讲，哎，一切都有无有取舍的。哎呀，这个就讲啊，这没有什么啊，这个因果。最后呢，很多人呢就把这个，还有呢，就是万法都是空性的、不死的，这样都是如幻如梦的，这样方面来讲，就是大方这个解释啊，这样方面这个说的话，对这个因果的话，一点的都不重视。我们啊，其实我们说，修行啊也好的话啊，就是说这些高僧大德的话，这些高僧大德修行他也好，他越对个因果的这个啊，就是说啊取舍的话，越谨小慎微的这样。并不是说啊，他的境界高，他的修行好，对这个因果的话，就啊，就是说不屑一顾啊，这个是不可能的事情啊。因此的话，我们应该对这个业因越决定与这个越增长广大的两个这个定力的话啊，就是说反复思维啊，并升起这个坚固的信解啊，就而后呢，就是说心中下定决心啊，善业一定要收集，恶业一定要断绝，即使是微小的善业，也要粒粒修集，即使是。微小的恶业也要粒粒断除，啊！此外呢，就是还应每天早晚呢念诵这个百字明和金刚萨埵心咒啊，啊，将一天所造的这个恶业啊，及时忏悔清净啊，不然啊，这个恶业在这个心中日夜增长广大啊，到时的话就是说再想这个清除就很困难了，啊，第三个呢就是未造业不畏意，已造业不思外，就是自身若畏啊，造集能感知。能感苦啊，这个能感苦乐正因的善不善意，就决定不会领受此等业的苦乐果报啊。反之的话啊，我们已造集能感苦乐的善不善业，绝不会无故啊失外的啊。在没有这个唯品对治的情况的话，因缘未遇的话，必定会感受相应的苦乐果报啊。总之的话，一切苦乐都是自作自受啊，没有丝毫可埋怨处。啊，这就是通常所说的啊因果不虚啊。佛陀呢，在这个啊毗那耶经、本业经等诸多经典的啊，都提到，就是说啊，假令经百劫所作业不亡，因缘未遇时，果报还自受啊。不管过了多少劫啊，有情啊，这个啊有情众生所造的啊善恶业，绝对不会消亡。因缘聚合的时候呢，果报还要自己承受。啊，这佛在本义经中啊，这个说到呢，就是
啊，就是啊，一切善恶业果不会成熟于啊地水火风四大之啊，就是善啊，就只会成熟在自己的五蕴12处18界之上。五蕴的话是指啊色身啊，就是啊色受想行识啊。12处呢是指啊六根和这个六境啊。六根的话就是眼耳鼻舌身意，六境的话就是啊色身香味触法啊。18界的话即啊六根六境六识。啊，60呢是指啊，这个眼识、耳识、啊鼻识、舌识、身识、意识啊，这样啊，无论谁造作啊，这个善恶业，果报不会成熟在他人身上，必定成熟在自己的身上。啊，《正法念处经》云啊，就汝自作恶业，汝如是自食，非此人作业，亦能受果报。意思说就是啊，你造了恶业，就要自食其果啊，并不是此人造恶造业。而让另一个人啊，就是说承受果报啊。就像以前我们有看过有一个什么公啊，这个电这个公案的啊，这个有个什么的这个讲，他说这个一个家嘛，他为了阻止他，好像是叫密言嘛，这个为了阻止他这样啊，他想啊，他学佛嘛，这样就叫他杀猪按猪了。他说杀猪的人没有罪业，按猪的人有罪业啊，这样杀猪。这方面啊，不可能。这个方面呢，自己造这个造业的话，我们说自己造这个一善业等恶业的话，肯定会这个严厉自己身上，不会跑到别人这个啊这个身上去的。所以说，众生转生到轮回的这个善趣、恶趣啊，都是各自的善恶业所啊作为这个因的。我们在身心环境上所感受的一切果报的话，都必定源于自己所往，就是自己往昔所造的这个善恶业。啊，并非这个神灵啊、床权呢，或者自然力等这个他法加诸于啊自己的这个身心之上，而如今制作的一切，也必将于今生、来世或者遥远的这个未来世，在自己的心生里啊、心里啊所处的环境上成熟他的果报的。智慧光尊者在这个功德藏中也说过啊：高空飞翔金翅鸟，虽暂不见身影现，然以其身无离合。因缘啊，聚合定现前，在高空中啊，非常的金翅鸟啊，从地面上呢啊看呢，就好像没有看到它啊，有影子跟随它的，但实际上影子一刹那也没有离开过身啊，这个身体。一旦金翅鸟俯冲下来啊，就会立即啊，在当处显现黑乎乎的这个影子啊。同样呢，我们所造的一切善恶业呢，虽然啊暂时没有显现果报。在最终一定会这个降临到自己的头上。杂宝藏经中啊，也有一则公案。一次呢，波斯匿王啊睡觉时啊，听到两个内官在争论。一个人说呢，就是我靠大王而活；另一个人说我靠自己的业而活，不靠大王。波斯匿王听后呢，认为那个口说依王而活的人很好啊，这个应当奖赏啊，就。派人向这个向夫人这个传话，就是说我派一个人来，你要重赏他于是就叫那个人送酒给夫人这人刚一出门就是鼻子就出血了，便委托另一个人口说一夜而活的人代送夫人见人来了，就是说就赐给他很多钱财、衣服、璎珞他回到波斯匿王处国王很吃惊。就喊来那个依王而活的人就是问我让你去你为什么就是我让你去为什么不去就是他向这个波斯匿王汇报了上述的情况波斯匿王听后感慨地说佛语真实不虚确实这个自作业这个自作业自受报别人夺不走的依王而活的人呢这个国王也想就是让他好好的活，但没有噪噪音毕竟不可能依果的就是说依业而活的人呢，依靠自己的福业不可能不领受果报所以呢，仍要一分这个不少的这个就是说送给了他这样。所以很多人的话讲的话，可能有些人的话，这个可能对他这个说点好话的话，他都可能给一些，可能会给他帮助或者做一点给他好的这样方面。但是呢，如果没有因缘，
再怎么帮助他，再给他什么好的东西也得不到的。如果你有姻缘的话，不想的，不想给他，他也会有的。这样方面，就像有些东西的话，我们去想啊，这个想得到一样东西，我们通过很多走后门啊、请客啊什么，用很多方法来去啊，也得不到。但是他有这个福报姻缘的话，他不需要这些，他自然而然就哎，不需要什么这个很多的造作，他自然而然的得到了这样，啊。这样的事的话，那么在这个啊，就说啊，这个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的话，也能这个能听得到、见得到的这样例子啊，这样啊，由此呢，就是可以体会到这个为作之不易，以作不思这个啊，就是说道理啊，就是以此的类推的话，一切苦乐都随着自啊，都随自意而转啊，再没有这个其他这个主宰者。一旦业力成熟的话，即使是啊断除业障的这个圣者的话，也要这个感受。啊，自己的业果，何况我们凡夫呢？这样，啊，龙树菩萨虽然得到了这个长寿持名的这个成就，但因为呢，就是说喜多士以前就是说割断这个就是说割草时啊，就是杀了这个一只昆虫，啊，才被乐行王的太子啊用这个吉祥草啊砍断这个头颅而圆寂啊，这样。这个本来这个公案特别长，也没有时间讲了。本来太子的话，因为啊，知道龙树菩萨他得了长寿持名嘛，啊，这个国王乐行国王的话也是跟龙树菩萨什么时候圆寂，他才什么时候才死的这样。所以说呢，只有这个龙树菩萨可能在他圆寂的话呢，他可能就说啊，这个乐行国王可乐行王呢才把这个太子的位给他，不然的话可能没有啊。这个呢可能啊，你们啊有时间的话，这个可以查一查，这个公案还是比较长的讲一点。啊，目犍连尊者的话，虽然就是说在佛的这个声闻弟子中啊，被称为神通第一啊，却遭到盛世外道啊这个乱棒痛击啊，全身骨肉被打得啊烂泥一样啊。事后呢，舍利佛问他为何不显示神通啊？目犍连回答说啊，因为受到业力的这个障蔽，当时对自己的神通连想都不想，没有想到，更不要说啊这个应用了。啊，这是因为啊，他是个说术士啊，曾对母亲出口啊，这个口出恶言啊，夜不堂间，故而个感受这个感受此报啊。所以说，我们以前如果遭到这个对这个自己的父母啊出恶言的话，一定要好好这个忏悔啊。啊，就连这个圆满成就的佛陀，也因往昔诽谤有德行者的恶业啊，就是说而视线啊丝毫不爽的感受恶业的这个报应啊，这样。佛说婆罗门女占沙谤佛原经啊，里有一则公案。有一次呢，佛陀在精舍为弟子说法啊，突然啊径直走到一位啊孕妇啊，指着佛陀说道啊：“沙门，你害人不浅，你让我怀孕，又将我抛弃，我到处找你都找不着啊！原来你在这里啊逍遥享福啊！现在你说啊应该如何安置我啊？其实啊这个女子啊并未真的怀孕。”而是受外道指使将脸盆捆在肚子上伪装有孕在身企图诽谤佛陀，当然他的伎俩呢最终被佛弟子发现了在场的弟子呢诧异非常心中不禁这个疑惑，为何如佛陀这般解脱的圣者仍未遭受果报呢当时舍利佛就代为问佛以何因缘致使此女诽谤佛陀佛告众弟子说，九眼劫以前呢，在一王城中有一贤女名叫善化女，她对呢修行人非常恭敬时常予以供养，尤其是无胜禅欢两位法师。无胜法师修行精进德行高尚，颇受大众敬重，而禅欢法师呢世俗习气却很深重虽然善化女每日都以同等供品供养，但在这个态度上呢，难免有凡夫的分别对无胜法师表现得更为恭敬日子一走的话，禅欢法师心里就不平衡不仅升起了强烈的嫉妒之火逢人便说善化女一定与这个无胜法师有私通所以私下对这个无胜法师另有后意当时虽然有这个有人这个劝告但他仍然不断的这个造谣诽谤那位长欢法师就是我这个我前身因为呢恶意诽谤有德行的修行人曾经以无数个千年遭受地狱猛火烧身的苦报虽然我现在我已经获得解脱，
但这一报未尽啊，所以啊，今生还要啊遭到同样的这个恶意诽谤啊。所以呢，啊，这个《前生备忘录》也说，就是受报者上至佛陀不会余业，下至众生不会余业啊。佛菩萨弟子啊，这个佛菩萨弟子、慈民众等啊，都必然啊，这个啊，都必然受业报。所以呢，就是往昔所造的一切恶业啊，如果没有以对自力忏悔，那么在今生与来世啊，就是乃至千万劫后啊，终将感受其果报，终将感受其果呢。在未成熟之前呢，绝不可能就是自动消失的。反之的话啊，往昔一切善根如果未被啊邪见啊嗔恨等摧毁，也必将次第这个成熟乐果啊。总之的话，业不服啊，不朽啊，这个不干不耗啊，就是说啊，这个耗尽这个罪业的方式的话，要么就是啊感受报应啊，使其崇敬；要么呢，通过具足啊，包括菩提心在内的这个四种啊对治力啊，这个忏悔罪障啊，这样一来呢，就是啊罪业会啊越来越这个啊这个减轻啊，就像太阳的，就是说能使啊血啊逐渐消融。啊，如果啊菩萨三聚中升起的这个菩提心的话，那就是说，那么就是说啊，即使没有忏悔罪业，就是说也自然清净的，就像太阳驱散黑暗一样的。啊，那如何判断业果成熟的先后次啊顺序呢？啊，如云啊，就是说啊，业果何者重啊，何尽何寸习，何者先造作，首当成熟果啊。一呢，就是啊重业啊，第一个呢就是重业先成熟啊，轻业后成熟。第二呢，如果业力轻重程度相等，那就看临终时的念头专注在哪里。如果专注在恶业，那就会就会先成熟恶业；如果专注在解脱，那就会啊先成熟啊这个先成熟解脱的业。所以呢，掌握临终时的窍诀呢特别重要。临终时的话，我们能啊专注一念阿弥陀佛呢，啊一定可以这个往生净土的。啊，这是佛者在这个经典中啊亲口宣说的。啊，第三个呢，就是如果啊这个业力平等而临终时啊两种念头啊并存啊，就看哪个这个业串习的力量大，哪个业呢就先成熟。比如啊这个临命终时啊恶念和善念同时存在啊，就看哪一个念啊这个业力强，哪一念就先成熟。第四呢，如果上述的条件都一致啊，就看哪一个业最先造作，哪个业呢就先成熟。啊，如波多瓦格西说，就说此中道理犹如两人在渡口中争着上船，啊，身力强者啊先上，啊，这和第一种方式啊相同。如果两人的身力相当，则看哪一个啊这个人离船近一点，哪一个就先上船，啊，这是第二种方式相同的。啊，如果的两个人的力量一样啊，就离船的这个远近一样。就看啊，就看船夫啊和哪一个人啊，这个熟悉啊，熟悉的人呢先上啊，这和第三种方式相同啊。如果两人啊，这个和船夫啊同样熟悉啊，就看啊哪个啊，就看谁先开口啊，就是说上船夫打招呼啊，船就先上船啊。这个是第四种这个方式一样的啊。有人会说，就是说我学佛精进啊，行善积极。可为什么还会啊遭遇不幸坎坷呢？而有这个人，有的人啊做尽坏事啊，却啊这个逍遥快乐啊，这不是没有因果吗？啊，我们必须要啊这个明白啊的啊，有因必有果啊，有些行为的后果的话很快显现，而有些行为的话，却呢要说很久以后呢才能看到它的这个结果啊。就像野草的种子啊，播进土里呢，不久就会啊长出来这个草叶草来，就是说。啊，长出这个草来，而呢，青稞播种后呢，啊，却要等到就是等来年开，啊，来年才能啊开花结果啊，真的，啊，所谓呢就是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啊，不是不报，啊，时候未到，这是我们经常会这个说的这样这个话，啊，因果的话是啊永远不会这个虚耗的，我们啊现在的话所遭受的这个苦乐的话啊是往昔善恶业的啊成熟。而现在所造的这个善恶业的话，以后一定会成熟相应的苦乐果报的，啊，此处的话应该明白，就是说业成熟的方式的话有三种，分别是呢，就是说顺现法受业、顺次生受业和这个顺后生受业，
居士论中说的话，说的就是身先是身先士法授业的话，就是是指现世现报比如就是说以前的王蒙格西诽谤这个密法，他呢就是以1000多名眷属一起活生生的从裂开的这个地狱这个从裂缝这个裂开的地缝堕入这个地狱又比如这个今生就是说今生就要经常供养这个上师僧众自己今生中的许多事业也为顺利圆满了，这也是现世现报。如果我们想让善业成熟快一点呢，就要以这个殊胜的对境造作善业。这个顺次这个顺次生受业的话，就是指就是今生这个造业，来世感受这个果报比如造作了这个杀父杀母等这个无间罪业，命中之后呢。不经过中阴，直接就遭受地狱的这个痛苦，这个身后生受业的话，是指从第三生以后呢，次第成熟果报。英王大师在这个与这个你为锦州居士书这个中说，就是报通三世者，就是说现生作善作恶，现生或福或殃，谓之现报；今生作善作恶，来生或福或殃，谓之生报。今生作善作恶，今生作善作恶，第三生或第四生或十百千万生或至无量无边劫后生，方受福受殃者，谓之后报。后报则这个迟早不定凡所作业绝无不报者。单上师在这个前行笔记中还说到，就是有些人呢，就是精进行持善法。却仍然遭受这个遭受磨难，而这恰恰证明了因果不虚，佛从来没有承诺过只要这个皈依三宝，就以往的恶业便一笔勾销从此不再遭遇挫折在因果面前，佛教徒并不享有特权，所以就是往昔造下的恶因，条件因成熟时必定显现果报，这一点不会因为是或不是佛教徒而改变。那有的人说，又说这个又说了，就是既然如此，学不学佛岂不是都一样的吗？上师接着回答道，就是当然不一样如果不是佛陀开示，我们不会懂得因果不虚的道理不要以为因果不虚是尽人皆知的常识这个世界上绝大多数人都不知道因果是怎么一回事，更不用说取舍因果了，没有一个知识这个价值或信仰体系像佛教这样全面深刻地宣讲过因果规律，有因必有果，有果必有因真正理解这一点，才会诚心忏悔过去的罪业，并以积极的心态这个面对挫折既然已经知道了这个业果业果不做业果不做不得，坐以不思的道理反观自己今生与往昔造了这个多少善恶业，此等已作之业一定不会这个虚耗，必然会成熟于自己的身心之上再进一步思维就是善恶趣的痛苦不禁令人就是毛骨悚然就是说直冒冷汗横生部位，一想到这个将来肯定要感受如此恐怖的果报怎么敢懈怠放逸呢？唯有这个依靠业果成熟之力在今生中精进修持正法，令善法之业成为重业这个成为先成熟的业，到临终时自然凭借这个众善往生清净刹土证悟空性，得到不退转果位虽然以前已造作这个恶业但那时已无所畏惧了，就可以潇洒的这个对待善恶业果所以说呢，我们一定在这个临终方面来讲，就是一定要这个使我们这个善业成为这个重业的话特别关键，不然的话很多人的话如果不成为的话，就像我们这个四种业成熟的方便四个方是四种方法的话，如果说这个恶业好比这个修持这个善业一辈子的，就像前面那个讲无常有个公案呢，就是说他可能就一直修行，最后呢他临死的时候呢，他对家中的妻子升起一念贪念，最后变成他的虫子了，这样鼻涕里面的虫子了，那就是特别可惜的。这样越决定越增长广大未造业不会意，已造业不思外，这三条就是业果规律的总纲
啊，一一展开有无量差别啊。今天就讲到这里。说那么的耶，他们家是八年，多年年八在南盘县长，这个那杰瓦龙是八爷，左边左里左哇左哇说。